我主动和离，嫁给了一个傻子。因为我相公在考上秀才的当天得到县令之女高看，转头就以3年没有绵延子嗣的理由休了我。和离之后，我发誓定要我的日子过得红红火火。柳清河，你跟贺文才和离，这事儿全村都传遍了。贺文才好歹是新中的秀才，眼看就要平步青云，你放着县城的官太太不做，非跟他和离。闺女啊，你在贺家苦熬了整整3年，端茶递水伺候老小，眼看他要出人头地了，你偏这时候撂托子，图个啥呀？娘不怪你，是心疼你。一个和离的女人，往后在这青石村可怎么抬得起头？小妹，有话好好说。那贺文才再不济也是个秀才，你跟着他，好歹是读书人家，你这一和离，往后的日子可怎么熬？爹娘，当家的先别数落小妹，她在贺家受了天大的委屈，咱做娘家人的不帮她说话，反倒跟外人一块挤兑她。家里人都是疼我的，可他们不知道那3年我是怎么熬过来，更不知道贺家为什么非要休我。爹，不是我要和离，是他贺家容不下我了。你们当他因为我3年没生养才休我？3年了，怎么早不休晚不休，偏偏赶在他中了秀才这个节骨眼上休我？因为他攀上高枝了。清河，我如今中了秀才，崔县令亲口许诺要招我做东厂快婿，把他家千金下嫁给我，从此我便是官家的女婿，前程似锦。你一个村妇，3年无所出，这门亲也该到头了。我儿是宰相根苗，将来要拜相封侯。你一个泥腿子村妇，进门3年连个蛋都下不出，也配拖累我儿的大好前程？崔家千金金枝玉叶，那才配得上我贺家的门楣。你这不会下蛋的丧门星，趁早给我滚！休书，不劳你贺文才动这个笔，这门亲是我柳清河要断的，不是你休我，是我休你。今日就画押签字，两清。贺文才，你嫌我不下蛋，嫌我配不上你这宰相根苗，好得很。我柳清河今日把话撂在这青石村，我偏要嫁个知冷知热的人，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活得比你风光100倍，让全村人都睁大眼睛看看。瞎了眼，没福气，到底是不是你贺家？这口气，我这辈子都咽不下。贺文才，你嫌我配不上你，我偏要活出个人样，把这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过给你看，过给全村人看。柳清河，你魂丢了不成？又要做什么妖啊？柳家闺女这是要干啥？才和离，不会是气魔怔了吧？跑来跟个傻子较劲。顾长生，你要不要娘家？疯了吧？刚跟贺秀才和离，转头就要嫁给这吃百家饭的傻子？贺秀才不要他，他倒来捡个傻子，我看是被贺家活活气糊涂喽。一个和离的二嫁婆，也就配这守村的傻子了。柳清河，我当你还有几分骨气，原来是为了气我，连脸都不要了。你嫁个傻子，是想让全青石村看我贺文才的笑话。我告诉你，丢的是你自己的脸。由他嫁，也就这不知事的傻子肯要他这不会下蛋的二嫁货。我儿要娶的可是县令家的千金小姐。顾长生，我说真的，你敢现在就回家，把你的户籍文书拿来，跟我去李正家写婚书按手印吗？瞧见没？傻子都被他吓跑喽，连个傻子都嫌他，都要躲着走。这脸可算是丢到姥姥家去了。我看他是钻牛角尖，钻魔怔喽。好端端的日子不过，非要跟贺秀才置这口气，白白把自己往绝路上逼。连一个傻子都跑了，难道我柳清河这辈子真要成了全村的笑话，被贺家一脚踩进泥里，再也起不来？柳清河，都瞧见了吧？连一个吃百家饭的傻子都嫌你，都躲你。我贺文才休你是休对了，你呀，也就是个一辈子没人肯要的笑话。好好的秀才娘子不当，偏要作践成这样。如今连个傻子都不要他，往后可怎么在这青石村抬头做人哟？3年，我在贺家伺候老小，洗手做羹汤，换来的是一纸休书，满村的耻笑。
我若今日低了头认了命，就真的一辈子都翻不了身了。我柳清河在贺家忍气吞声整整3年，你们当我是任人拿捏的软石子？今日我把话撂在这儿，我这辈子就是不认命。贺文才，你给我睁大眼睛看好了，就算我嫁的是个傻子，我也定要把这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活得比你风光百倍。呸！你当我柳清河是扶不上墙的烂泥，我偏要爬起来，站得比你还高。当年瞎了眼把我赶出门的到底是谁？早晚有一天，我叫权倾10村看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娘子，文书我拿来了。他一个傻子，竟真跑过去把户籍拿来了。他跑不是嫌我，不是躲我，他是回家取户籍去了。这傻子的一颗心，倒比贺家那狼心狗肺的实在了100倍。贺文才，你瞧仔细了，你不要的女人，有人抢着要；你看不上的傻子，比你有担当。我柳清河哪怕嫁给一个傻子，也比跟着你强。清河啊，你也是我看着长大的，这可是一辈子的大事，嫁的又是长生这样的痴儿，你可想清楚了？伯伯，我想得清清楚楚，您落笔吧。伯伯，你看，我有娘子了，我们成亲了。罢了罢了，画了押，按了印，便是夫妻了。清河，往后好自为之吧。爹娘，我不但和离了，今天已经跟顾长生写了婚书，按了手印，我嫁人了。顾长生，村口那个痴痴傻傻吃百家饭的顾长生，你个死丫头，疯了不成？我的儿啊，你和离，娘咬着牙认了。你怎么能嫁个傻子？他家徒四壁，连口热乎饭都吃不上，你嫁过去，往后可怎么活啊？清河，你就是再赌气，也不能拿自己一辈子往火坑里跳啊！那是个傻子，他护不了你，也养不了你。这婚书不作数，明儿一早，哥陪你去李正家退了。哥，退不得了，红手印都按下了。你们放心，我嫁他不是一时赌气，是我想清楚了的。在贺家，我有夫如无夫，当牛做马还日日被作践。嫁个不会害我的人，哪怕他傻，也强过在那吃人的家里把一条命一点点耗干。娘，小妹这性子您还不知道，她认准的事儿，9头牛也拉不回。事已至此，骂也无用，大不了往后咱娘家多照看着点，绝不叫那傻子委屈了她。我柳家清清白白的女儿，怎么就罢了罢了？你这倔脾气到底是随了谁？我就知道，这世上还是娘家才是我真正的靠山。爹娘，日子是人过出来的，不是命定的，你们只管看着，我一定把这个家撑起来，过给你们看，让你们知道，我柳清河今日这一步没走错。好孩子，娘不图你大富大贵，只怕那傻子千万别糟践了你。这么晚了，是哪个？亲家，我这孙儿福薄，命里痴傻，不懂人事。可他既娶了你家闺女，我这做奶奶的就不能装聋作哑，得亲自登门，正正经经认下这门亲。老人家，人也来了，礼也行了，天色不早，没别的事儿就不，老婆子今日厚着这张老脸上门，是来给我孙娘子送聘礼的。这是我顾家仅剩的3亩水浇地的地契，今日当着你们一家的面，老婆子做主，全过到清河一个人的名下。别人家的儿娘子有的，我顾家的孙娘子一样都不能少。这地契是你顾家的命根子，是你祖孙俩的活路，这如何使得？我们万万不能收。清河肯下嫁我这痴傻的孙儿，是我顾家祖坟上冒了青烟，这地他今日必须收下。我顾家再穷，也断没有让新娘子空着2只手进门的道理。我儿是读书种子，是要种秀才当官老爷的人。你家闺女能高攀我贺家，是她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你还问聘礼？没有。
便是这办喜酒的钱，也该你柳家出。攀上我贺家这门好亲，你们还想倒赚一笔不成？当年的贺家来娶你，空着2只手上门，一分聘礼没有，连办喜酒的钱都赖着咱家贴。如今这穷的都快揭不开锅的顾家，倒把大半个家当眼睛都不眨一下，全捧到咱面前来了。爹，您看这老人家是个通情达理的明白人，比贺家那一门子势利眼强了何止100倍。咱小妹这门亲认了不亏。老亲家，是我刘老汉方才以貌取人，怠慢了。你这一份心意，比那金山银山还沉。这门亲，我柳家认了。好孩子，长生他脑子不好使，可他那颗心是滚烫的。你往后跟着他，他若敢有半分欺负你，你只管来告诉奶奶，奶奶替你打断他的腿。亲家，您放宽心，清河这孩子懂事，断不会亏待长生。往后咱2家就是实打实断不了的一门亲了。奶奶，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把日子好好过起来。想当年贺家为了几个彩礼钱，跟爹娘足足吵了半个月。这顾家穷成这样，却把祖传的地眼都不眨的全掏了出来。哪怕嫁的是个傻子，就冲这份心，我柳清河认了。清河啊，这只镯子是长生他那早逝的娘留下的，他临终前死死攥着我的手，一遍遍托付。这镯子务必要亲手交到长生娘子的手上，是长生他娘唯一的遗物。今日起，你就是我顾家3媒6聘明媒正娶进门的孙娘子。别人家娘子有的体面，我顾家的孙媳样样都得有。这只镯子你受得起？奶奶，这份重礼我收下了。我对天起誓，往后一定待长生好，一定给您养老送终。老亲家，方才是我们以貌取人，失礼了。你顾家有情有义，是我柳家有眼无珠，看走了眼。我这女儿嫁到你府上，我们放100个心。闺女啊，人家把祖传的家底、亡人的遗物都捧给你了，这是拿你当亲骨肉待。你可得好好待长生，好好孝顺这位老人家，万万不能忘了这份恩。娘，您的话我一个字一个字都记在心里了。娘子，他是嫌自己手脏，怕弄脏了我。这傻子倒是处处把我放在心尖上，比那读了一肚子圣贤书的贺文才还知冷知热。娘子的手暖。长生，往后不管刮风下雨，我都牵着你，一步都不撒手。奶奶一把年纪，还拄着拐，揣着祖传的地契，深一脚浅一脚来给我撑腰。长生实心实意的护着我，这一家人对我的好，我柳清河一笔一笔都记在心里了。我柳清河一定要把这苦日子过出个花来，活得比贺文才风光100倍，让全青石村的人都看看，瞎了眼的是他贺家，不是我柳清河没福气。好孩子，夜里风凉，你嘟囔什么呢？奶奶，我说往后咱家的好日子长着呢，您就等着享福吧。好，好，有你这句话，奶奶就是明日闭了眼也能安心了。长生这孩子，往后就全交给你了。奶奶，您可不许说这样的话，您得好端端的看着我跟长生把这日子一天天过起来。贺文才，你就睁大眼睛等着看吧，你我这一别，才是你此生最悔不当初的一步。傻闺女，娘看你今晚这样子，才想明白，你这一辈子怕是打从一开始就注定要嫁给那傻子的。你这一条命，本就是当年他顾长生给的呀。娘，您说什么？我这条命是长生给的？这话什么意思？你快跟我说清楚。那是你4岁那年的事了。开春时节，家里大人都在地里忙，谁也没顾上你。你一个人跑到村头那口荷塘边玩水，脚下一滑，扑通一声，整个人就栽进了那深泥窟窿里。我小时候掉进过村头的荷塘，我怎么一点都不记得了？那池塘又深又滑，塘底全是烂泥，眼看着你在水里扑腾喝水，就要没气了。是长生，那时候他也才6、7岁，一个半大的娃娃，二话不说，扑通就跳了下去。他人小力气也少，在那深水里挣扎了半天，硬是拽着你的衣裳，一寸一寸把你从烂泥里死死拖上了岸。等我们大人闻声赶到，
你俩浑身是泥，瘫在堂边，你吓得哇哇大哭，他自己也呛得满脸是水，却还哄你。闺女，要不是他，你那一年，娘就没有你这个女儿了。原来我这一条命是长生从鬼门关上替我抢回来的。我兜兜转转，到头来竟是嫁给了当年的救命恩人。这世上的缘分怎会这般奇妙，这般说不清道不明？也就是那件事后没多久，他家里出了天大的变故。好端端一个比谁都机灵的孩子，就那么一夜之间傻了。娘本想着这段旧事不提也罢，可如今你偏偏就嫁了他，这就是命，是老天爷叫你来还他这一份天大的恩情。娘，长生他家到底出了什么变故？好好一个机灵孩子，怎会一夜之间就傻了？这娘也说不真切，只晓得那一年他家里出了桩天大的惨事，还死了人。等再见着长生，他就成了如今这副模样，一句囫囵话都讲不出了。哎，不提那些个了，何止是救命哟！你们俩打小就投缘，天天黏在一处，还在村头那棵老槐树底下一本正经的玩过家家呢。过家家？娘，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我怎么一点都不记得了？那时候你俩，一个说要给人当新娘子，一个说要八抬大轿娶你过门，长辈们都当笑话听。谁能想到啊，10几年一晃过去，这句话竟真真应到了一处，半点不差。别来救救我！救命啊！别怕，有我呢，我拉你上去。你拉着我的手，千万别松开。不哭了，不哭了，我背你回家，让我娘给你煮糖水喝，甜的。长生哥哥，我给你当娘子好不好？好，等我长大了就发奋读书，考个状元回来，骑大马，戴红花，风风光光的娶你过门。我跟你拉钩，我顾长生，将来一定高中状元，回来八抬大轿娶你，一辈子对你好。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变，谁反悔谁是小狗。原来早在20年前，他就许了我一个状元娘子的诺言，是我忘了，可老天没忘，命运没忘。兜兜转转，我到底还是嫁给了他。长生，你拼了命救过我，如今换你吃啥，就换我来护你一辈子。娘子，果子，甜的，给你吃。真甜。长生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小时候救了我一命。救娘子？我救过娘子？对，你救过我，所以我来当你娘子，往后换我护着你一辈子。娘子护长生，长生也护娘子，谁欺负娘子，我咬他。好，好，我们俩往后就互相护着，谁也不许离开谁。这丫头是我苦命孙儿命里的贵人呐，老天爷总算开了一回眼，给我这痴傻的长生送来了一个知冷知热的诛心人。好一个冤家路窄，贺文才，你故意与我同日成婚，不就是想要羞辱我吗？小毛驴，你稳当点走，可别颠着我娘子。虽只有一头小毛驴，一帮唢呐锣鼓，可我坐在这驴背上，心里头比坐那八抬大轿还要踏实。我倒是谁？原来是柳清河。怎么，你也今日出嫁？可真会挑日子，是特地跑来看爷的热闹。诸位乡亲快看，人家娶亲是高头大马八抬大轿，他出嫁是一头毛驴，一个傻子。哈哈哈，柳清河，我来日拜相封侯，平步青云，你呢，守着个傻子，吃一辈子糠咽菜，总有你后悔的那一天。贺文才，你这高头大马10里红装是气派的很，可我倒要问你一句，这马是崔家的吧？这一路红装是崔家的吧？连你上这件新郎袍也是崔家扯的绸缎请人裁的吧？你贺文才，除了一张会说大话的嘴，从头到脚哪一样是你自己挣的？贺文才，你也有脸笑话我妹子清贫？
当初你上门娶亲，1文钱聘礼都没出。你在贺家白吃白喝整整3年，大大小小的酒席茶饭、笔墨纸绘，哪一样不是我柳家倒贴银子供着你的？如今你休了我妹子，倒把自己撇了个干干净净。我闺女在你贺家做牛做马，伺候你一家老小整整3年，你如今攀上高枝了，反倒有脸嫌她出嫁寒酸？我呸！你这张脸皮比那城墙还要厚3分。柳清河，你少在这儿倒打一耙装可怜。我儿要休你，是你自己肚皮不争气，进门整整3年，连个蛋都下不出。你这断了香火的丧门星，如今去嫁个傻子也是活该。也就那傻子配你这不会下蛋的2嫁货。贺婶子，我没有生养，是不是我的错还两说呢？倒是你贺家中个秀才就翻脸不认人，登了糟糠妻，这般凉薄的门风，我柳清河能全身而退，是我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原来当初1文聘礼都没给，还倒吃了人家柳家3年白食。这么说来，占尽了便宜，转头就翻脸不认人的是这位贺秀才，真是忘恩负义。贺文干，大喜的日子，你跟一个乡野村妇在这儿纠缠不清，丢人现眼，成何体统？还不快走！不许骂我娘子！凶他，你就是坏人，我不许你欺负他。他脑子不清不楚，可一见有人欺负我，那护着我的心，比谁都本能，比谁都实在。都给爷让开，别脏了爷的眼！你这畜生，停下！快停下！没有我的药！哎呦，快来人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爷拉起来！瞧啊，要拜相封侯的贺秀才栽进烂泥坑喽！我看这哪是拜相封侯，分明是拜泥封坑哟！刚还笑话人家，转头自己就栽进泥里。现世报来的可真快！贺文才，你可真给崔家长了好大的脸！当着满村人的面，我崔家女儿怎么就许了你这货色？贺秀才，我这头驴虽上不了台面，倒识得高低，你还是早早回崔家去吧，小心脚下别再摔了。你处心积虑想在全村人面前羞辱我，到头来贻笑大方丢尽了脸的是你自己。贺文称，记着，今日这一场还只是个开头。吉时到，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礼成。好啊，我顾家总算把这门喜事风风光光的办成了。长生他爹他娘，你们若在天有灵，可都睁眼看见了，咱长生成家了。闺女，娘先前是打心眼里怕你嫁个傻子受委屈，可今儿个娘亲眼瞧见这傻姑爷一门心思护着你的样子，娘这颗悬着的心也就总算放下一半了。娘，您就把心放肚子里，我在这顾家有奶奶疼，有长生护，比在贺家那火坑强了何止100倍。这是长生的被子，这是娘子的被子，睡觉1人1床。这傻子难道是怕挤着我，特意给自己另抱了床被子来？我的天，平日里裹着破衣烂衣，谁能想到这傻子脱了衣裳，身板竟这样结实好看，比贺文才那外强中干、弱不禁妇的病秧子不知强了多少倍。甜，娘子真甜，我还要。我在贺家熬了整整3年，做梦都盼着能有个自己的孩子，偏偏一直没能如愿。如今我终于能圆一回当娘亲的梦了。长生，你想不想尝一尝比这更甜的？不能碰，会流血，会疼，碰了就走了。会流血，会疼，他这没头没脑、颠三倒短的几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好，我不碰你，你别怕。你看，我离你远远的，咱们各睡各的，1人1床，我绝不过去，行不行？不许越界。好，不越界，我依你。你抬头看看我，我这不是好端端的，没流血，也没受伤，你安心睡。娘子不疼。这洞房花烛的夜，别家是郎情帖意，如胶似泥，我呢，守着一个傻夫，分盖2床被子。家娶了柳清河整整3年，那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看呐，8成是这女人自个儿坏了根，可不是嘛？好端端的贺家，眼瞅着就要断了香火，
全坏在他一个人身上。我贺家3代单传，就指望我儿开枝散叶，传宗接代，偏娶了他这丧门星，3年颗粒无收。这断子绝孙的天大罪过，全是他一个人造的孽。你这不会下蛋的丧门星，趁早给我滚！这3年，这些话我听了千遍万遍，可到底是不是我的错，谁又问过？他们只管把断子绝孙的罪名一股脑往我一个女人身上扣，偏不信这个命，我柳清河这辈子就一定要亲生一个白白胖胖的娃娃。不能跑，别碰我，不能跑。难道连他这么个痴痴傻傻的人也嫌弃我，嫌我是个2嫁的女人吗？我柳清河这一辈子难道就当真低人一等吗？娘子别哭，是长生不好，你别哭了好不好？顾长生，你告诉我，你是不是也嫌我是个合离的2嫁的女人？不是，娘子好，娘子最好，全村人都躲着长生，都喊我傻子，只有娘子不躲，只有娘子肯牵我的手。长生不嫌娘子，长生是怕娘子不要长生。娘子甜，我还要。不能跑，哪儿不能跑？碰了就会流血，会疼，碰了人就没了。他不是嫌弃我，可只要再往前一步，他就怕成这样。他到底在怕什么？娘子，娘别走。祖母，昨夜里长生一直在喊娘别走，他还说什么不能碰，会流血，人就没了。祖母，他小时候是不是撞见过什么？不说了，这孩子脑子不清爽，胡说的，没什么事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你往后再不许问了啊！又是这样，一问长生的过去，祖母就变脸，这背后一定藏着什么不得了的事。他们死死瞒着的那件事，到底是什么？娘子，这是长生最宝贝的东西，谁都不给看，就给你看一眼。不给，祖母说了，做好一件事才奖1颗糖，这糖谁都不许碰，娘子也不行。好，我不碰，你护着你的命根子，我去瞧瞧米缸。闺女，这块肉你留着自己补身子，可千万别都省给了别人。妹子，家里都商量好了，往后缺什么只管开口，你男人不中用，还有哥呢。长生，这块给你。肉，给娘子吃，娘子吃肉，长生高兴。小妹，你在这儿要是受了半点气，捎个信儿，嫂子过来把这青石村给你掀了。就是，哥给你撑腰，你哭什么？是不是这傻子欺负你了？哥，嫂子，我不是委屈，我是想起从前那贺家母子是怎么对我的。我儿是要考功名的宰相根苗，金贵着呢。这白米好肉自然紧着他吃，你一个泥腿子村妇也配吃？灶上那点馊饭剩菜，饿不死你就够了。娘，这糙饼好像有点馊了。馊了也给我吃下去，扔了糟蹋粮食。你个不下蛋的赔钱货，有口吃的就该烧高香了，还挑3拣4。一样是过日子，在贺家我端上白米好肉，自己肯发霉的糙饼；在顾家这一块腊肉，这傻子头一个念头是塞给我，谁贵谁垫谁真谁假一目了然，一家人一块吃，谁也不许退让。娘子，这肉真香。好，一家人齐齐整整坐一桌，比什么都强。闺女，娘这下彻底放心了。这傻姑爷这老太太是拿命在疼你。娘家的米面是雪中送炭，可我柳清河不能吃一辈子娘家的。这满山的香菇、木耳、笋干、蜂蜜、山核桃，家家户户都有，年年烂在地里，卖不上价，换不来钱。我把这些山货一家一家收拢起来，成批贩到镇上，贩到府城去。这满山的野货，不就是满山的钱？娘子做买卖，长生帮娘子，我最听娘子的话。好，那咱们明天一早就去晒谷场开张。乡亲们，家里晒的香菇、木耳、笋干、蜂蜜，只要品相好，我和娘按市价收，当场过秤，当场付现钱，绝不赊欠。哟，和娘这是要收咱满山不值钱的野菌野菜，我看呐是嫁了个傻子，自己这脑子也跟着不灵光了。她收得起吗？一个合理的女人带着个傻子，拿什么收？等着瞧吧，本钱赔光了，就该哭着回娘家喽。笑够了没有？我柳清河今日只问一句：这满山的菌子笋干，年年烂在地里，
你们心疼不心疼？钱在这儿，秤在这儿，人在这儿，谁头一个上货，谁头一个拿钱。站着呢，我看他能站到几时？一个合离的女人带着个傻子，拿什么收？这世上哪有把钱白往外吐的好事？我看他是在下套，先骗你把货背来，转头一句银子没带够，赊你3年5载。娘子，他们不来。来，会来的，因为他们不是不信这满山的货值钱，他们是不信我柳青一说的话能作数。都愣着做什么？我孙娘子的秤，我头一个来压。我在这青石村住了60年，我孙娘子说当场付现钱，那就是当场付现钱。你们不信他，还不信我这把老骨头吗？奶奶，您来做什么？我孙娘子头一天开张，秤上不能空着。这是我闺女的秤，你们不敢上，我上。她要是少给1文钱，我刘老汉当场把这杆秤砸了，赔给你们。还有我这一车，都是我跟我爹在自家后山上起早贪黑收的。现钱就摆在桌上，你们还嫌烫手？你们不上，我们娘家人上，这钱我们挣了，你们眼红去吧。闺女，喝口水。娘听说你今儿开秤，天没亮就往这儿赶。爹，您从前不是最恼我嫁了个傻子吗？我恼归恼，可你是我刘老汉的闺女，我闺女站的地方就是我柳家的场子，谁要笑话她，先问问我答不答应。何娘，我家就这点笋干，烂在地里也是烂，你真给现钱？您数数。我活了40年，头一回拿山里的破烂换着了真钱。还得靠娘家人来撑场面，我看他那点本钱撑不过10天。娘子，除了柳伯伯他们，青石村的就3家。3家怎么了？这3家的钱我一文不少付了，等他们的钱花出去香出味儿，剩下那300家会自己排着队来找我。怎么又差了3文？这才几家的账，我都快算出重影了。往后货越收越多，这账可怎么算得过来呀？这些货一共429斤，该付3两8钱2元。娘子，你这里多写了3文。我拨了半晚上的算盘，他扫一眼就报出来了。王二叔香菇130斤，每斤12文；李婶木耳60斤，每斤18文；赵家笋干290斤，每斤480斤，6两3钱2分。长生，你真聪明，我看谁还敢说你是傻子。这个亲亲是娘子奖你的，娘子亲我了，香，我还要。对你好好算账，算得又快又准，娘子天天有奖励。这孩子小时候就是10里8乡有名的神童啊，3岁识字，5岁能诗，先生都说他是文曲星下凡。祖母，长生小时候是神童，那他后来好端端的怎么就变成了？不说了，人老了嘴碎。长生今日帮了清河天大的忙，是做了顶顶好的事。祖母赏你1颗糖。谢谢祖母，我藏好，我1颗都不吃。祖母，这糖是给长生的奖励。他做对一件事儿，我就赏1颗。这孩子傻归傻，可他记得清楚，哪1颗是替我挑水挣的，哪1颗是替我捶背挣的。原来他那一匣当命根子护着的糖，是祖母1颗1颗将每做一件好事才一点点攒下来的。这祖孙俩就靠着这1颗颗糖，把苦日子熬出了一点甜味。就这些破烂野菜，我这儿不缺货，5文1斤，爱买不卖。市价12文，你压到5文，我连本钱都收不回来。你别卖呀，整个青石村的山货，出了这条街还能卖给谁去5文1文，我也不卖人。娘子，去哪儿？进府城，这满山的货我自己压，我倒要看看是我卖不掉，还是他不配收。长生，走啊，天不早了。昨日讲的大学，谁来接？物格而后知至，知至而后议成。下一句。先生，学生背不下来。一夜就忘干净了。议成而后心正，心正而后身修，身修而后家齐，家齐而后国治，国治而后天下平。自天子以至于庶人，一事皆以修身为本。先生，那是村头那个傻子。别这么叫他。长生，还认得老夫吗？吃。顾娘子，你大约不知道，他是老夫的学生。夫子，您教过他？老夫在这青石村教了30年书，这30年里最聪明的一个学生就是他。3岁识字
5岁能诗，一部千字文，老夫念一遍，他就一字不落的背下来。那时候十里八乡都说顾家出了个神童，是文曲星下凡，谁知一场变故，人就成了这般模样。凭他的天资，若不痴傻，中个状元回来都不是什么难事。唉，造化弄人呐。夫子，您不必替他惋惜，我这夫君是痴傻，可是他真心待人。我也见过读了一肚子圣贤书，开口闭口仁义道德的才子，可那样的人却苛待自己的妻子。所以在我心里，我这傻夫君的一颗真心，比那些读了几本书就眼高于顶的文人才子强过100倍。说得好，老夫读了一辈子书，教了一辈子书，今日倒是被顾娘子教了一课。是啊，功名利禄都是身外的虚名，你们小两口好好过日子，平平淡淡才是真。夫子的话，清河记下了。娘子，什么是状元？状元啊，就是天底下书念的最好的那一个，骑高头大马，带一朵大红花，皇上亲口点的。那我给娘子考一个。我跟你拉钩，我顾长生将来一定高中状元，回来八抬大轿娶你。好，我等着。不过咱们先去府城卖货，赚了钱给长生买糖吃。娘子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，我护着娘子。乡下来的野货，我望江楼是府昌头一份的字号，进的都是南北名品。你这些上不得台面的东西，趁早挑别处去，别碍我的眼。掌柜的，货好不好，不是看它从哪儿来，是看它入不进得了口。这是我青石村深山里的羊肚母、剁木耳、百花蜜，您只需尝一口，若说不好，我扭头就走，绝不啰嗦。拿一小碗菌汤来。这菌子先掉眉毛，姑娘，你这货当真是深山里出的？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这些货我望江楼全要了，往后有多少我收多少。好说，不过我卖货讲究一个长久公道，价钱明码实价，交货按时按量，一文不赊，一金不欠。掌柜若信得过我，咱们立个长契。掌柜说月供500金，每金40文，1月该结20两。姑娘好本事，连你这账房小喝都是1等1的，这契我签。一纸长契落定，悦来号巨福楼也闻风而来，府城的销路打开了。都别客气，爷是崔县令的东当快婿，这点酒钱算什么？崔家的家底儿还不是爷的家底儿？小姐，姑爷这半年花天酒地，您陪嫁的银子已经花去了将近1半。1半？他功名还没挣出来，倒先学会挥霍我崔家的钱了。不会真叫他们赚到钱了吧？跟上去看看。乡亲们，明日一早晒谷场开秤，这堆钱谁来上货就是谁的。昨儿还没一个人肯上钱，今日这队倒排到村口去了。都别急，一家一家来，品相好的当场过秤，当场付钱，谁的都不少。都看见没有？我头一天上的货，何娘一文不少，当场就给。我拿这钱，昨儿给我娘扯了20布。何娘，我家那筐木耳还收不收？收，您搁秤上。昨儿我说的那些混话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叔，我合计的秤只认货不认脸，30斤木耳5钱4分，您点点。哟，这不是婶子吗？您不是说我嫁了个傻子，脑子跟着不灵光吗？我那是嘴上没个摆门的。不灵光的人可不敢收您的好货。婶子，42斤2两1两，您点点。何娘这张嘴比那杆秤还准。不是我说，这满山的菌子笋干，往年烂在地里都没人要，如今好了，成了咱青石村的钱袋子喽。往后谁再敢笑话何娘，我头一个跟他急。人家一个妇道人家，把咱全村的野菜卖成了银子。娘子，我算的又快又对，一笔都没错，按规矩该有奖励。亲亲，快亲我一口。何娘，快犒劳你家账房先生呀！你这傻子，当着这么多人胡闹什么？可你自己说的，算得好就有奖励，你说话不算话。赏了赏了，快去干活。祖母，这么晚了，您做什么呢？祖母，您的手怎么成了这样？不碍事，不碍事。天冷了，你天天要伸手拨算盘记账，手要是冻裂了，怎么计数呢？祖母，这是您唯一一件棉袄，您把它拆了给我缝手套。我这把老骨头扛冬，你不一样，你是要出去做买卖，要抛头露面的人，要是冻烂了，人家怎么看你？祖母，您天天就吃这个？
我年纪大了，不爱吃荤腥，闻着就腻。你们年轻人吃。掌柜的，我问一句，上个月可有一位姓顾的老太太来当过东西？顾家老太太有，上月17当了一只银镯，成色不错，是老物件了，当了300文，死当。死当？300文？可不是，老太太说那镯子留着也没用，换成钱家里等着使。300文，那只银镯是她自己的陪嫁，戴了一辈子，当了300文，她1文没给自己花，那这300文去哪儿了？正好你回来了，这红糖水补气血的，你天天熬账，脸都熬黄了，趁热喝。红糖，那是我儿子熬夜读书要冲的，你个赔钱货也配吃细粮，喝口热水死不了。祖母，您的镯子呢？您戴了一辈子的那只银镯子去哪儿了？镯子是死东西，你是活人呐。祖母，这个家从今往后谁都不许背着谁吃苦。您那只镯子，我今日就去赎回来。哟，柳清河，听说你收破烂野菜发了几个小财，爷今儿路过，特来瞧瞧你和你那傻子夫君。清河，你看爷这一身是府城最时兴的云锦，爷这马车是崔家新制的，爷如今住的是崔家3进的大宅院，你呢，守着个傻子，住着漏风的破院子，你后不后悔？夫君，跟他说这些做什么？乡下地方晦气，你瞧这院子破成这样，还有那个傻子，瘆得慌。贺秀才这一身着实气派，只是这绸缎是崔家的，这马车是崔家的，这宅院还是崔家的。你贺文才穿着别人的，坐着别人的，住着别人的，跑到我这破院子门口来炫耀，不觉得臊得慌吗？我如今是崔家的女婿，这些自然都是崔家的。说到底，你不过是个看人脸色的上门女婿罢了，这有什么可炫耀的？坏人又来了，不许欺负我娘子！你走。贺秀才，我这傻夫君虽不会说漂亮话，可这院子这日子，一砖一瓦一分一文都是我们自己挣的，踏实。东家，府城望江楼悦来号又追加了大批订单，这个月的进项足足200多两，您快回铺子定夺。贺秀才，你听见了？我一个守着傻子的乡下妇人，一个月挣的是实打实自己的200两。敢问贺秀才，堂堂宰相根苗，如今月入几两银？这不是贺秀才吗？入赘了崔家，还跑来跟前妻炫耀。人家盒子自己一个月挣200两，你的衣裳马车哪样是你自己的？没脸没皮哟！贺文才，你非要拉我来这破地方受这份气，丢死人了！柳清河，你等着，这买卖你做不长的。赖三爷，这是定金。何记那个女人什么时候出门押货，走哪条道，你只管盯着。管家放心，不过我可把话说前头，真出了什么事儿，可跟我赖三没干系。谁让你要他的命了？我家姑爷的意思是，给他点教训，别让他那么不知天高地厚。懂了，一个娘们儿，一个傻子，这买卖好做。好啊，咱顾家也有挂金字招牌的一天了。长生他爹他娘，你们在天有灵，可看见了？乡亲们，从今日起，合计的规矩：第一，货真价实，掺1两假，双倍退钱；第二，当场过秤，当场结钱，1文不签；第三，收多少卖多少赚多少，账本就摊在铺子里，谁都可以来看。还有一句，我柳清河今日再撂一遍，我嫁了个傻子，可我这日子是我自己一双手挣出来的，谁要笑只管笑。我在这青石村当了20年里正，头一回见半夜3更排队卖菌子的。这傻小子如今可是合记的活账房喽，比城里的账房先生还灵。王二叔100斤席菇，李婶60斤木耳，赵家80斤笋干，我都记着呢，1斤都不错。何娘，
我这把老骨头头一回见着自家山货换成真金白银，我那孙子明年能进私塾念书了。这是您自家的辛苦钱，我不过是给他寻了个好销路。一个人富不算富，带着满村人一块把日子过起来，才是我柳清河真正要争的那口气。各位街坊听清楚了，这铺子的东家是个合理的富人，当家的是个连话都说不利索的傻子，谁知道这货干不干净？买了晦气回家，可别怪我没提醒你们。就是一个乡下妇人懂什么做买卖？这山货铺我看啊，金玉其外，败诉其中，各位可看仔细喽。真的假的？我上个月还买过他家的菌子呢。可不是嘛，那货是从哪个山旮旯背下来的，谁说得清？贺婶子说我合记的货不干净。好，今日我当街验货，这一筐那一筐，随便挑，随便看，随便闻，谁买了不满意，合计双倍退钱。只有一条，今儿要是验不出半点毛病，贺婶子，你就得当着这满街的人给我道歉。你敢不敢？验什么验？我又不是买货的，凭什么给你验？婆婆，别中了他的圈套。各位街坊，贺婶子不敢验，那我请大家验。这满地的香菇，谁家买过合记的货？谁来说一句公道话？我姓王的在这条街上开了10年饭馆，何娘的货我买了小半年，朵朵是野生的，根根干透，没一粒沙，没一两水。他家的菌子，府城望江楼都抢着要，哪个不长眼的敢说不干净？诸位，我王老三的饭馆天天用合记的货，要是这货有半点不干净，我这10年的招牌头一个砸。这不是贺秀才他娘和他那心绪的娘子吗？跑到前妻门口来砸场子，什么意思？见不得人家好，眼红了吧？哼，就是，你们再胡搅蛮缠，别怪我们不客气。你们这些人是柳清河给你们下了降头吧？我不过是好心提个醒儿。好心？您儿子当年一文聘礼没出，白吃了人家柳家3年，如今休了人家，还追到人家铺子里来败人家的生意，这叫好心？婶子，不是街坊不识好底，是您这好意没安好心，谁都看得出来。您当年撵我出门，说我是不下蛋的丧门星，如今我在这条街上开了铺子，雇了伙计，养活了半个村子，您又说我的货不干净。贺婶子，我倒想问一句，您是不是恨我过得比您儿子？走，跟这种人置气，要的是咱们的身价。坏婆婆，不许在我娘子铺子里捣乱，出去，出去！3年前在贺家，我孤立无援，任人搓磨。3年后卸在合记，满堂的人都肯为我出头。人心是靠一桩桩公道买卖物热的。多谢诸位为我说了公道话。婆娘，别往心里去，这条街上做买卖靠的不是嘴，是货。你的货硬气。长生，人多，你千万别乱跑，万一跟我走散了，你就找个显眼的高处站着别动，等我来寻你。听清楚了吗？记住了，走散了，找高处站着别动，等娘子。长生，顾长生，你在哪？老伯，您见着一个憨憨的、爱笑的高个子后生没有？没见着啊，姑娘。这么大的集，人挤人，丢个大活人也不稀钱。姑娘，你也别急，一个大老爷们儿还能丢了不成？他不一样，他脑子不好使，他不认得回家的路，他连自己叫什么都要想半天。不对，我叮嘱过他，走散了就找高处站着等。娘子，你说走散了要找高处等，
这屋顶最高，看得最远，我在这儿等你，我没乱跑。你快下来，慢点儿，小心摔着。这傻小子未等他娘子，爬到人家房顶上去了，难为他听话。要我说，何娘嫁他还真没嫁错人。你在上头站了多久？日头在那儿，后来跑到那儿了。我数了3200下，娘子说站着别动，我就不动。傻子，你就不怕我不来了吗？娘子说了会来，娘子说的话都作数。傻子，你蹲多久了？蚊子咬娘子，我打，娘子不疼，长生就不疼。娘子伤，我还要。不能碰，会流血，会疼，碰了就没了。他明明喜欢我，他抱我亲我，一刻都舍不得撒手。可只要再往前一步，他就怕成这样。长生，你到底在怕什么？我一定要有个孩子，我一定要让这全青石村的人都看看，不能生的到底是谁。傻小子，赏你的，热乎的，快吃。哎，你跑什么？娘子，包子有肉的，你吃，香。你自己怎么不吃？我不饿，我吃过了。还说不饿？这包子凉透了，你干嘛不趁热吃了？凉了也香。工头叔叔说这是赏我的，我不吃给娘子吃。香，真香。在贺家，我吃了3年的康燕氏，如今这个傻子把一个肉包子揣了3里地，都留给我吃。娘子，我的糖是不是你趁我睡着偷吃了？长生，糖真不是我吃的，你听我说。不听，你骗人！我走，我不要你了。顾长生，你给我站住！好，那咱们回屋一块查查，看那糖到底哪儿去了。要真是我吃的，我赔你10甲，行不行？真的？娘子还能骗你吗？长生，你看，是鸡把你的糖吃了。不是娘子偷的，是鸡。娘子，对不起，我错怪你了。至于你这个偷糖贼，今晚炖了，给长生补身子。别炖，留着下蛋，给祖母和娘子吃。好，好，好，不炖。长生，糖没了，我明日去镇上给你买1整罐，好不好？不要买了，买的糖不是奖的糖，奖的糖是我做对了事，祖母才给，我要自己挣。哟，这不是发了财的和记老板娘吗？老板娘，爷最近手头有点紧，这包袱里的钱借爷花花。识相的把身上的货款留下，再给爷几个买路钱，爷就放你过去。这几个地痞来的蹊跷，分明是有人指使，专挑我孤身一人的时候下手。跟爷装什么清高？你男人是个傻子，护不了你。今儿你落到爷手里，是留财还是留人？你自个儿挑。光天化日，你们敢抢劫，敢欺辱良家妇人，就不怕掉脑袋？这包袱里是青石村300户人家的血汗钱，你们抢的不是我柳清河的钱，是全村老小的口粮。这荒山野岭，喊破喉咙也没人听见。识相的就不许碰我娘子！长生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放心娘子一个人，坏人都给我走开！哪儿来的傻子，敢挡爷的道，找打！我跟你呀，
这傻子哪来这么大力气？三哥，这傻子力气邪门，惹不起啊！疼不疼？哪伤着了？你跟我说实话。不疼，我力气大，我保护娘子，娘子没事就好。傻子，你力气再大，也不许拿命去挡。你要是伤着了，我可怎么办？我不怕，保护娘子，我什么都不怕。长生，你说几个地痞怎么就掐着点儿堵在这儿？前几日，镇上的窄巷里，有个穿好衣裳的人，给了那个满脸横肉的1袋钱。我蹲在墙根看见了。什么模样？你认得他吗？天黑，看不清脸。他戴着帽子，穿得起好衣裳，弄得起银子，又恨我入骨的，这青石村能有几个？贺文才，你想断我的财路，那就走着瞧。那傻子邪门，力气大的像头牛，这买卖也不接了。不接？谁让你动手了？这一回你不用动手，只用动嘴。合记的货要是从库房里倒出斤河沙来，你说那府城的望江楼还敢不敢收他的菌子？刘东家，你自己看，这就是你说的货真价实。掌柜的，这是怎么了？我望江楼信了你半年，按斤付钱，你就拿沙子来充数，这一筐那一筐，筐筐有沙。这沙子绝不是我何教的。我说他一个乡下妇人，发财哪有这么快？原来是往筐底掺沙子，1斤沙当1斤菌子卖。亏我还天天来他家买，这钱花的冤不冤？刘东家，长期我先停了，3日之内，你要是给不出个说法，望江楼、悦来号、聚福楼，我一句话全断了你的路。好狠的手段，杀人不见血，只用了几斤沙。娘子，不对，这一筐哪儿不对？入库的时候，王二叔报的是60斤，发货的时候称上是63斤。多的3斤不是菌子，菌子是干货，放上生，放上10天，只会更轻，绝不会更重。货是从我合记的库房发出去的，入货的时候没有沙，发货的时候有了沙，也就是说，这沙子是咱们自己人埋的。6月17、6月21、7月初3这3天夜里，库房的锁都是同一个人开的。长生，你怎么知道是同一个人？这3夜，库房的锁都是他画的押，别人写卯字，最后一笔往上挑，他不挑，往下压。谁？不急，我要让他自己跳出来。明日一早，望江楼的东家要亲自来验货。这箱是我压箱底的头等洋肚菌，1斤值1两银子，今夜谁都不许碰。这箱里装的是石头，我等了3天。东家饶命！是贺家的管家，他给了我5两银子，让我每回发货往筐底埋2、3斤沙。这银子我一分没敢花，都在这儿。我合记的规矩，头一条是什么？货真价实，掺1两假，双倍退钱。你丢的是青石村300户人家的脸。掌柜的，人在这儿，赃款在这儿，掺沙的是被人拿银子买通的那个，背后使钱的是这镇上贺家的管家。是我鬼迷心窍，是贺管家给了我银子，让我在米里掺沙的。贺家
就是那个休了妻、攀高枝的贺秀才家。人家女人做点小买卖，他们竟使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这是要人家的命啊！柳东家，是我不辨真伪，错怪了好人。长期不但接签，从今日起，我望江楼的月官翻1倍。贺秀才，慢走。下回想害我，记得先学会算账。大郎，把那边的。祖母，不妨事，老人家这是常年操劳、气血两亏的虚劳之病，静养断不能再累着，便无大碍。夫子，那他怎么会吐得那样厉害，脸黄的吓人？气血亏到了底，人就撑不住了。这是几十年一点一点熬出来的。都怪我，我光顾着做买卖，把您累成了这样。清河好孩子，有件事儿祖母憋在心里10几年了。万一祖母哪天……祖母，什么话？等你好了再说。您得亲眼看着我跟长生把这日子过起来。祖母，好孩子，祖母还不能死，祖母还没抱上重孙呢。祖母，喝水。您对长生最好，您快点好起来。祖母，你的心还在跳，跳得慢，但是在跳。再跳。祖奶的心还得替你多跳几年呢。哎，你们听说了没？隔壁清河县闹起瘟疫来了。可不是吗？我表亲就在那边，染上的人先是高烧不退，浑身起红斑，接着上吐下泻，没几日人就没了，死了好几百口子，官府都封了城了。传下去，凡是从青海县那边过来的货，往王的人一律不收不见。宁可少做10笔买卖，也切莫沾了病气，害了乡亲。东家想得周到，我这就去交代。可是东家，清河县那边的货最便宜，咱们不收，这个月的进项要少一大截。少一截我认，可但凡有一个乡亲因为吃了合记的货病了，这块招牌就砸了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他一个和离的妇人守着个傻子就能风生水起，全村捧着？凭什么我贺文才反倒被崔氏踩在脚下，被岳父指着鼻子骂废物？文才，那顾家的老太婆前阵子是不是病倒了？卧床不起，谁都见不着。文才，扳倒那柳清河叫他倾家荡产的机会来了。这年头谁不怕瘟疫？咱们只需花几个钱，雇几个嘴碎的闲汉，四处去传，就说那顾家老太婆染的是清河县传来的瘟疫，合记的山货全经他的手，都带着病气，沾着瘟神。妙啊！谣言一起，谁还敢买合记的货？主顾必来退单，官府必来查封，乡亲必然避之不及。好，就借着瘟疫做一把杀人不见血的刀。他不是最讲信用，最爱那块金字招牌吗？我倒要看看瘟疫2个字砸下来，他那块招牌还立不立得住？他那铺子一断了府城的销路，光是退单赔款就能压死他。不过夫君，你可想清楚了，这一回若再翻了船，我崔家可不会再替你收拾。光雇人传还不够，镇上那管刑名的司吏是个见钱眼开的，咱们再塞他一笔银子，叫他名正言顺的查封合记，把那老太婆往城外义庄一送。还是娘想的周全，那老太婆一送义庄，必死无疑。铺子一封，柳清河这辈子都翻不了身。记住，做得干净些，银子只走你的手，字据要紧的都留在你那儿。日后但凡露出半个字，第一个掉脑袋的是你。是，小的明白。只是老夫人，这假报疫情可是掉脑袋的罪过呀！糊涂东西，咱们只是听说，只是传话，谁能证明可是咱们造的？那老太婆一进义庄，3日之内必咽气，人一死，死无对证，这瘟疫就成了真的。娘，还是您狠。知道不？顾家那老太婆得的就是清河县那个疫，
我亲眼看见的，浑身起红斑，烧得直说胡话。真的？还能有假？他家那些菌子笋干全是老太婆一双手拾掇的，你们买回家吃进肚子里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催命符。我的天，我上个月还买了2斤木耳。奇怪，这2日铺子里的客人怎么忽然少了1多半？连王掌柜、李婶那几位天天来的老主顾，也一连3日不见踪影。出什么事了？你说。东家，外头正传着一件事，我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讲。他们说老太太得的是清河县传来的瘟疫，他们说合记的山货全经了老太太的手，都带着病信，买了要遭殃，要死人的。何娘，不是我不讲情面，外头都说你家老太太染了瘟疫，祸带病气，我们不敢来了。皇叔，我祖母是老疾，是累出来的虚劳，周夫子亲口诊的不是瘟疫啊！快，别靠近顾家的人，听说沾上就没命。他家老太婆得了疫，还敢开铺子害人，造孽！张二哥，你家去年断粮，是谁把半袋米送到你门槛的？李婶儿，上个月您家的木耳是我按18文1斤收的。您孙子的树息是拿那笔钱交的，您今日连门都不敢开吗？何娘，对不住，我们也是害怕呀。得赶紧把顾家一家撵到村外一床去隔起来，不然咱全村都要遭殃。瘟疫2字是要人命的，沾上它，我合记的信誉顷刻间就成了烫手的瘟神，连全村人都对我们避之不及了。清河，哎呀，这可咋整？谣言一出，主顾全跑了，连乡亲都躲着咱。我这就去村口，谁再敢嚼1个字，我撕烂他的嘴！嫂子别去，他们要的就是我自乱阵脚。哥，你带几个信得过的人，暗地里去盯那些四处传谣的闲汉，逮住一个是一个，我要口供。好，哥听你的。我去把祖母的病查验明白，咱绝不能束手待毙。哎呦，这不是能干的柳清河吗？怎么，铺子里没客人啦？听说那老不死的染了瘟疫，可真是晦气呀！柳清河，上头有令，查封合记，货物封存。你家老太婆有沾疫嫌疑，即刻带走，送城外一团隔离。大人明鉴，我祖母是积劳成疾的劳疾，绝非瘟疫，怎能凭一句谣言就查封店铺，还要把一个病弱老人往义庄送？义庄那是什么地方？那是挺死人的地方，您这是要他的命！如今谣言闹得满城风雨，上头责令严查，真染没染，由官医验了再说。你若阻拦公务，罪加一等。这司役句句要往死里逼，铁了心要办我，想必和贺家蛇鼠一窝。大人，村里的周夫子已经诊过了，是虚劳，不传人。一个乡下郎中的话也能作数？本官办的是官差。柳清河，我家东家听说你合计闹了瘟疫，即刻退单，限你3日退还全部定金，否则便告你个倾家荡产，牢底坐穿。不许抓祖母，走开！大人，我只求宽限3日，3日之内，我一定当众验明我祖母的清白，揪出造谣的真凶。若3日后查实是我狡辩，我认罪伏法，绝无二话。司隶大人，贺娘平日厚道，不会骗我们的，不如宽限几日，先验明白，免得错抓好人呐。哼，本官就宽限你3日，3日之内验不明情白，揪不出真凶，休怪本官不讲情面。祖母没有病，他们骗人。长生，别怕，我们一起查明真相。妹子，镇上的司隶是他们的人，县里的门路是崔家的，这状纸往哪儿告？我听说朝廷特派了太医院的御医，正与州府的官员在临近坐镇治疫，巡查各处，假意扰民与真疫同罪。我这一纸状书不告镇里，不告县里，我要告到钦差的刑园去。老夫验明，顾家老太太是常年操劳、气血两亏的虚劳之症，脉沉细，舌淡无苔，此乃劳损内伤，断不传人。且不说别的，左邻右舍日夜同处，若真是瘟疫，焉能个个康健，无一染病？这染疫之说，纯属恶意构陷，其心可诛。是这么个理儿，何娘她自己不也好端端的？慢着，
这周夫子跟顾家是老相识，他向着顾家说话，那是明摆着的。他验的也能算数。就是，谁知道是不是他们串通好了，一块来蒙骗大伙儿？瘟疫可不是闹着玩的，一村人的命能压在一个老头子上吗？老夫行医40年，凭的是医德。你们血口喷人。贺文才，当年是老夫带你启蒙识字，你枉读圣贤书。妹子，逮着了！这厮正躲在村口，逢人就散顾家染病的谣，为我人赃并获。你满嘴顾家染病，我且问你，你可曾进过顾家的门？可曾见过我祖母一面？我是听人说的。好，那我问你，他住的是哪间屋？他床天挂的是什么？他这10天喝的是哪一味药？乡亲们都听清楚了，他连我家的门朝哪儿开都不知道。谁认得这泼皮？他自己造谣，与我们何干？管家，你是明白人，谎报瘟疫，买通官府，这是抄家问斩的大罪。事发之后，主子们高高在上，第一个被推出来顶罪的会是谁？你若肯把那买奸幸会的字据交出来，便是戴罪立功，官府从轻发落；不然，将来你就是那替死鬼，孰轻孰重，你自己掂量。你今日肯说，我替你做个见证，说你是自首。柳东家，我招！这是老夫人雇人散谣，塞给4万银子的账，笔笔都有日子和画押。我不想给他们当替死鬼啊！人证物证都到手了，还差最要紧的一步。乡亲们都说瘟疫沾人就没命，挨着就要染，可你们看清楚了，我伺候祖母汤药，日夜不离，同吃同住整整10天，长生守在床前，喂水擦身。这些街坊天天跟我们打照面，若真是要命的瘟疫，我们这些人早该一个个倒下了。可我们哪一个不是活蹦乱跳，好端端的站在这儿？对啊，何娘一家还有这么多挨着的街坊，一个没病。真要是瘟疫，早传开死人了，哪能个个都好好的？不光如此，这瘟疫谣言是贺家花钱雇人造的，这是贺府管家亲笔画押的雇凶，会官账册。那造谣的闲汉也被我大哥当场逮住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他们害我不成，反坐实了谎报瘟疫、构陷良善的死罪，这些还不够。铁证如山还不够，我祖母的清白得由御医当着这满村人的面亲口说出来。3日之期还剩最后1日，哥，我去州城，天亮之前我要把钦差请回庆石村。 3日已到，还不给我把义户拿下！柳青红大话说尽，我看他是骗你们的，快抓快抓，别叫他跑了！住手！钦差御医大人、州府大人亲自来了。他真把人请来了，不可能！一个乡下妇女怎么进得了钦差？你是说他跑不出这个县吗？本官奉命随御医巡查治疫，接到民妇柳氏具名呈文，禀报此地有人假借疫情，构陷良善，扰乱治疫大局。到底是真疫还是假疫谣言？今日一并查个水落石出。大人明鉴，小的也是听信了谣言，一时糊涂啊！糊涂！拿了银子办事也叫糊涂？压下去！本官验明，此妇人所患乃虚劳之病，脉证分明，与瘟疫、风马牛不相及。此乃寻常劳损，绝不传人。御医大人金口，咱们躲了人家整整10天。本官奉旨治疫，最恨这等凭空捏造疫情、扰乱人心之徒。须知一句假疫谣言，惊得4乡逃散，民心大乱。你真疫更能坏了治疫的大局。大人明鉴，这等要人命的谣言，究竟是谁处心积虑花钱雇人造出来散出去的？民妇这里人证物证俱已备齐，恳请大人过目。贺氏，还有何话说？柳氏婆媳所患，经御医验明，实乃虚劳，绝非瘟疫。而贺文才、贺氏、崔氏为泄私愤，竟凭空捏造疫情，雇人散谣，构陷良善，买通官吏，几近逼死一病弱老妇，谎报疫情，蛊惑民心，扰乱治疫大局，其罪当严惩不贷。还有你，身为官吏不辨真伪，收税禄，险些逼死无辜，坏了治疫大计，革职拿问，押送州府，从严论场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啊！大人明察，这都是我娘的主意，
与我无干啊！文才，你个畜生！贺文才，你个缩头乌龟！这毒计明明是你拍板定的。谎报疫情，买赃构陷，念未酿成人命，不从轻发落，责令贺家如数赔偿合计因谣言所受损失，并当众向柳氏一家赔礼认罪，还不认错赔礼？清河，是我们造谣害你，对不住你。乡亲们，我顾家穷的只剩3亩薄地，可我顾家的门槛是干净的。他贺家的门槛是高，养出这么个东西，能把一个卧床的老太婆往死路上推，我呸！长生啊，我是你嫡亲的叔祖顾德海，听说你如今出息了，发了财，叔祖特地来看看。长生是我顾家的血脉，他痴痴傻傻的，又没个一儿半女，这份家业迟早得有个顾家的男丁来承继照看。我这做叔祖的，于情于理都得替他张罗张罗。侄媳妇儿，你一个外姓的2嫁娘子，守着个傻子，看着这么大一份家业，也怪吃力的。我爹的意思是，把我家小子过硬到长生名下承嗣，往后这个家我们替你们当，你看如何？这位就是长生的叔祖，敢问一句，长生他爹娘当年过世，丧事是全村凑钱办的，那时候怎不见叔祖出面搭一把手？那时候我在外头做买卖，路远，信儿没传到。路远。长生他娘出殡那日，全村的人都去了，那时候你在外头。长生痴痴傻傻，祖母年老体衰，辛辛苦苦过了这么多年，你也在外头。如今我们把日子过起来了，叔祖倒寻上门来认亲了。长生尚在，我这当家夫人也在，这个家轮不到你们来强塞4子，明抢家产。你们请回吧。侄媳妇儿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你一个外姓人，凭什么替我顾家做主？凭这3亩地的地契上写的是我柳清河的名字。再往前一步，我叫你知道什么叫痛打落水狗。顾德海，你也有脸提程氏照看？当年长生一家走投无路，你这个叔祖在哪儿？如今人家苦尽甘来，你倒来强产，乡亲们都给我评评这个理。好得很。长生痴傻无力成嗣，这是明摆着的。这过代成嗣和族规占大义，我今日不与你们争，我这就回去请族里的长辈备好过继文书，到时候白纸黑字，族老作证。走。长生啊，叔祖说话算话，把族里的长辈都请来了，今儿是来给你办正事的。是他，娘子，是他，让他走。他一见这个人就吓得魂飞魄散，这顾赖子和长生一定脱不了干系。顾德海，你带这么多人闯进我家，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给你们顾家办成嗣的大事。长生痴傻，是个当不了家的人，他膝下又没个一儿半女，这份家业若没人承继，迟早得败光。德海说的在理，顾家的血脉香火，家业田产，总得有个顾家男丁来承。痴傻之人无力承系，是该从禁之里过荐一个来承继门户的。好一个按族规！我倒要问问几位族老，长生的爹当年坠崖惨死，他娘也没了，一个孩子饿得啃树皮的时候，你们这些族老，这位叔祖究竟在哪儿？如今我们孤儿寡母把日子过起来，你们倒想起族规来，惦记起我们这几间破屋几亩薄田来了。乡亲们，长生这10几年明明是吃大家百家饭长大的，如今我们把日子过起来了，你们就成群结队来抢，这就是你们顾家的族规，这就是你们顾家的大义。顾德海，这产业是清河一手一脚挣下来的，跟你顾家有半文钱的关系吗？乡亲们，都来评评理。顾德海，当年长生饿得啃树皮，是我家老婆子端了半碗粥去的，你在哪儿？你不配姓顾。好，跟你们讲情面，是我顾德海心慈。既然你们不见棺材不落泪，那就别怪我来硬的了。都给我看清楚了，这是族老作证，白纸黑字的过继文书。今儿这个字，长生签得签，不签也得签。顾德海，你敢！柳清河，听好了，族老在此，文书在此，红纸印在此，按了族规，这个家就是我顾家的。这2嫁婆娘也配插嘴？这家产本就该我们顾家男丁的。再说了，你守着个傻子也是守活寡，
等这家过到我名下，你若肯听话，我保你。坏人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他何曾这般惊恐暴怒？这顾赖子和长生家当年的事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顾德海，你还有脸上我顾家的门？你们顾家做下那等禽兽不如、伤天害理的恶事，害得我儿媳一条命没了，害得我长生落到这般田地，你们不得好死！老婆子，陈年旧事，你胡说什么？别血口喷人！陈年旧事，那你敢不敢当着这满村人的面说一句：19年前那一夜，你儿子究竟做了什么丧尽天良的事儿？闭嘴！陈年旧事，禽兽不如，看他们这做贼心虚的模样，长生痴傻一定与他们有关。祖母，祖母，这事儿没完！你们听见老太太方才那话没有？19年前长生他娘那事儿，村里老人都不许提。清河，好孩子，有件事，祖母憋在心里整整19年了。今日再不说，祖母到了地下也没脸见长生他爹娘啊。清河，你要替祖母、替长生记住当年那桩天大的冤孽。长生他爹当年为给他正束修，出门钻宫失足坠了崖，人就那么没了，剩下长生他娘俩一个7岁的娃娃，一个刚死了丈夫的年轻娘子。就是那时候那个畜生顾赖子，他见我家没了男人，只剩我儿媳一个弱女子，他趁着夜里翻墙跑进了我家。他对我那刚死了丈夫的儿媳行了猪狗不如的兽刑。禽兽！难怪长生一见顾孬子就恨得发狂，难怪祖母恨他们不得好死。我那苦命的儿媳性子最高烈，最重清白，遭此奇耻大辱，她要去告。顾德海仗着族长的事，反倒放言说他不守妇道，勾引他儿子。他趁我不备，含冤自尽了呀！祖母您别说了。我要说，我憋了19年，我怕我一闭眼，这世上就再没人知道我儿媳是怎么死的了。最造孽的是，出事那天是我们年幼的长生头一个撞见。那才多大点的孩子啊！他眼睁睁看着，当场就吓得高烧不痛，昏死过去。等醒来，我那3岁日字5岁能事的小神童，就变成了如今这副痴痴傻傻的模样啊！原来长生不是天生痴傻，他是眼睁睁看着娘亲惨死，受了天塌地定的惊吓，才把自己的聪慧连同那段惨痛的记忆一起死死封存了起来。清河，你嫁进来这么久，他不肯跟你圆房，不怪长生，要怪就要怪那个要下18层地狱的畜生啊！他死活不肯圆房，根本不是嫌弃我，他不敢碰我，他是怕我也像他娘一样，然后再也不会睁开眼睛看他一眼。娘子，不哭。祖母，我柳清河今日对天发誓，长生，我用命护他，疼他一辈子。这血海深仇，若拼上性命，也一定替他娘讨回一个公道，让那些畜生血债血偿。好孩子，祖母信。祖母，奇了，刚才老夫人这口郁在心里的血一吐出来，人反而松爽了，老人家缓过来了。清河，祖母这把老骨头还舍不得闭眼啊！祖母得亲眼看着长生好起来，看着那群畜生遭报应，看着咱家的娃娃出师。长生，你听娘子说，娘子壮壮实实的，娘子不会疼，不会流血，也永远不会离开你。娘子不走，长生要一直和娘子在一起。娘子香。你看，娘子好好的，娘子就在这儿，哪儿也不去。
长生，长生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害怕？娘子不怕，有长生。娘子不听，长生给你捂着。他怕成这样，怕得连牙都在打颤。可他头一个念头是捂住我的耳朵。长生，你别怕。长生怕，可是长生要保护娘子。娘子不怕，长生不怕了。好，不怕了。你看，娘子好好的，娘子会一直好好的。长生，你听清楚，我不是那个躺着不动的人，我是活的，我是热的，我的心在跳。我不会走，今晚不会，明晚不会，一辈子都不会。娘子的心在跳。对。娘子，疼不疼？长生没把娘子弄疼吧？有你，娘子只有欢喜。娘子比糖甜，娘子也是长生的宝贝。儿啊儿媳呀，你们在天有灵可看见了？咱长生好了。儿媳呀，清河他是个真心疼长生的人，你可以瞑目了。3年了，我在贺家背了3年不下蛋的骂名，这2日闻不得油腥，饭懒嗜睡，难道真的是？娘子，你怎么了？你哪儿疼？我背你去找周夫子。不急，今日咱们先去李胄家。来，都别客气，我王老头熬到60岁，总算抱上孙子喽。何娘，你抱抱，你是咱青石村的福星，让娃娃沾沾你的喜气，往后也像你一样有出息。哎呦，快把孩子抱回来，别让他抱。他柳清河是什么？是只不下蛋的鸡，在我贺家整3年，肚皮一点动静都没有。这样的丧门星抱了你家的金孙，要过晦气的。你个老全婆，人家娃娃的满月席你也敢来撒野？今天不撕烂你的嘴！嫂子，坐下，让他说完。被我说中了，不敢吭声了。我今日就把话撂在这儿，他柳清河就是块不下蛋的石头，便是嫁10个男人也生不出1个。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心虚了，被我说中了，躲出去了。顾娘子，老夫方才给你搭的那一脉，滑如走珠，往来流涕，这是喜脉。老夫在此先给你道一声大喜，有喜2个月了。2个月，何娘有喜了。改嫁头1年就有了，在那贺家3年不生，到底是谁的问题？当年贺家满村嚷嚷说何娘是不下蛋的鸡，如今看来那颗蛋是撒在贺家那块地里才不发芽的。不可能，他3年都，他使了什么妖法？这孩子来路不明。老陈婆，你再说一遍试试！你今日再敢胡说，我打烂你的嘴！好啊，我这孙子满月席还没开席，就先给何娘道了一桩大喜，这叫双喜临门。乡亲们，晚上！贺家婶子，那我倒要问问，是种子不行，还是你贺家那块地本来就是块盐碱地，撒下金种子也长不出苗来？还有，我小妹在你家伺候了3年，你儿子夜夜宿在赌坊酒楼，天不亮才回家，他身子亏成什么样？你这个当娘的心里没数吗？我妹子在你贺家背了3年不下蛋的黑锅，今天当着全村人，当着李正大人的面，这口黑锅我柳家不背了。有小娃娃，我娘子肚子里有小娃娃了。哟，满村都传遍了，人家改嫁个傻子，头1年就有，我过门也不算短了。我这肚子
怎么半点动静都没有？呸！当年那3年无出不能生的，到底是谁？我看啊，还两说呢。胡说八道！我贺文才堂堂宰相根苗，身子好得很，那是柳清河走了狗屎运。走狗屎运，好啊，那咱们就请个大夫验一验，看是谁走的狗屎运。验什么验？我儿是读书种子，身子金贵，哪能有问题？文才，你如今最要紧的是乡试，只要金榜题名，中了举人，谁还敢笑话咱们？对，乡试，只要我中了举人，柳清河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乡下的村妇也配跟我比？小妹，听说贺文才把宝全压在这回乡试上了，成天在外头吹嘘自己金榜题名在望啊。他中个秀才就自命不拔，流连酒色，把学问早丢到爪牙国去了。我在贺家3年，看得一清二楚。乡亲们都给我看好了，我贺文才金榜题名、光宗耀祖的时候到了。不可能，我怎么会落榜？不可能，一定是榜写错了。那不是贺秀才吗？没中呀！听说他还造谣害人呢，报应哦！废物，没用的东西！我崔家千金下嫁给你，图的就是你考取功名，结果乡试落榜，还声名狼藉。我怎么这么瞎眼，嫁了你这个窝囊废！鬼呀！当初逼文才休了柳清寒，判了崔家这门高亲，以为烧了高香，谁知这崔氏刁蛮，文才不争气。如今功名没了，家宅不宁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夫人脉象平和，气血充盈，是极易孕育的好体格，并无半分不妥。老先生，请您给他也号一号。老先生如何？我这身子骨好得很吧？这位公子脉象虚浮，肾精溃沦，气血两败，分明是常年纵情酒色，掏空了身子的亏空之象。恕老祖直言，公子这身子早已外强中干，根基尽毁了，能不能生养？你把话说明白。夫人，恕老祖直言，公子精元早已枯竭，莫说如今，只怕日后也极难有子嗣了。这无出的根由不在夫人，而在公子自身。你是说不能生的是他贺文才自己？不可能！你诊错了，我怎么可能不能生？我是宰相根苗，我要传宗接代的。公子这亏空之症，冰冻3尺，非一日之寒，是常年累月纵欲无度熬出来的。若不信，大可另请高明。老朽行医50载，断不会看错。不能生的，竟是我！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老天爷，原来断后的是贺文才自己，他倒好。恶人先告状，把屎盆子全扣在柳清河头上。可怜何娘，白背了3年不下蛋的黑锅，受了多少冤枉，多少白眼儿。小妹，你听说了没？那老大夫诊出来了，当年3年无出，根本不是你的错，是贺文良自己身子亏空，不能生养。他倒好，恶人先告状，害你白背了3年黑锅。我甚至一度以为，真是我自己的错。夜里躲在灶房，抱着膝盖，一遍一遍地问自己：柳清河，你是不是真的不配当娘？嫂子，不气了，这迟来3年的清白，老天到底还了我。何娘，别难过，有长生在，谁欺负你，我打他。不难过，你摸摸，咱们的宝宝在这儿呢。贺文才，我崔家的女儿绝不守活寡。崔大人有令，即日起，我家与你贺文才和离，这座宅院家事，连同这院里的一草一木，皆是崔家陪嫁置办，一并收回。限你母子3日内搬离。
不能生的废物，还想赖着我崔家的宅子？早知你是这么个没用的东西，我打死也不会嫁给你。咱们缘尽于此。功名没了，娘子跑了，宅子没了，我连个后都没有了。我贺文才怎么会落到这般田地？报应啊！当年我作践清河，逼文才休了他攀高枝，如今盼来的高枝断了，儿子废了，连遮风挡雨的屋子都没了。这不是贺秀才和贺老夫人吗？落魄成这样，活该！当年那么作践柳清河，报应来了吧？他说，好歹咱们街坊一场，伤口办吧。我儿子是秀才啊！秀才，秀才落榜绝后，还被官府记了案。贺老太，您当年在柳家门口是怎么骂人家闺女的？您忘了？哼，我可记着呢。额娘，听说贺家母子被赶出来了，如今睡在破庙里呢，活该。当年他们搓磨你的，全村人都看在眼里。各位街坊，买卖归买卖，他们家的是非就别在铺子里议了。何娘，慢点走，娃娃在里头会颠着的。哎，有你护着，我踏实。何娘，娃娃踢我了。那是他认得你了，他知道外头是爹呢。柳清河，你有的，我要你一样都留不住。何娘，累了就歇，账我替你算。我不累。清河有了身子，得多吃蛋，补身子，养娃娃。这蛋一个都不许旁人碰，全给清河留着。祖母，这一罐蛋您怎么一个都不吃，全给我攒着？您自己也得补身子啊。我一把老骨头，吃那金贵东西做什么？你肚里怀着咱顾家的根儿，一个人吃2个人补，这蛋必须你吃。祖母，您不吃，我也不吃。您忘了，咱是一家人，谁也不许背着谁吃苦。这话我在您跟前说过的。好。祖母，娘子，吃糖。甜的。好，一家人齐齐整整，和和美美，比什么都强。祖母的身子好了，生意稳了，长生一天天在变好，孩子马上就要来了，这个家终于要圆满了。1、2、3，何娘，等娃娃出来，这糖一半给娃娃吃，还有一半给何娘。那你自己呢？一颗都不留。长生有何娘，何娘比糖甜。文才，咱们去求求清河吧，好歹是旧时，他心善，兴许肯给口饭吃。求他！要不是他，我贺文才会落到这般田地。柳清河，凭什么我一无所有，而你什么都有？文才，你疯了，那是要出人命的。娘，当年是您让我休他的，您说柳清河配不上我，您说攀上崔家这高枝什么都有，那您告诉我的功名呢？我的娘子呢？我的宅子呢？我的荣华富贵呢？文才，娘错了，娘全错了。如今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我凭什么让他什么都有？作孽啊！当年是我贪高枝，逼他休妻，才把他一步一步逼成今日这疯魔的样子。我这个当着娘的，是亲手把他推进了火坑啊！文才，回来，娘求你了，那是要偿命的。文才，糟糕，羊水破了，我要生了！长生，去请稳婆，快！
烧热水，热水！闺女别怕，娘在，慢点，慢点走。我去请周夫子。亲家母，这雨太大了，这天怎么这么邪性？老亲家，您别慌，头胎稳当中呢。何娘，何娘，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疼？你别疼啊！长生，别怕，娘子去就回，给你和祖母添一个白白胖胖的娃娃。你就在门口等我，哪儿也不许去，听见没有？我等，我哪儿也不去。等不到冰雪相拥，何娘不疼，长生在这儿，长生守着你。再加把劲儿，头出来了，用力深吸一口气，再来。长生还在门外，他一个人会怕的。这时候还惦记男人，用力呀！生了，是个千金，白白胖胖的大胖闺女，母女平安。糖，何娘吃糖，糖都给何娘，吃了糖就不疼了。何娘别疼，都给你，都给你。这世上再没有人能像你这样，把最好的一切毫无保留的捧给我。甜，长生的糖真甜。还有，何娘再吃一颗，吃一颗就不疼一分。傻子，这是祖母讲了你10几年的，你一颗都舍不得吃。糖是甜的，何娘疼，糖就不甜了。你看，我吃了糖就不疼了，一点都不疼。好啊，咱顾家有后了。长生他爹他娘，你们泉下有知，也该含笑了。小娃娃软软的，是我和何娘的娃娃。长生，你给他取个名字好不好？我不会取，我识的字都是何娘教的。等我学会了，我再给他取，行不行？好，我等你。柳清河，今天我要你们全家给我陪葬！何文才，你疯了！造孽呀！你是要下地狱被千刀万剐的！何文才，你落到今日的下场，是你自己做的孽，与我何干？有本事你冲我来！你敢动我的孩子一根手指头，我做鬼也不放过你！不，我就是要毁了你拥有的一切！你凭什么拥有一切？我要你也尝尝什么叫家破人亡！不许！不许伤我何娘！不许伤我女儿！坏人，走开！要过去，先杀了我！好个护主！长生，不要，你会受伤的。又是你这个傻子！今天我先劈了你！长生，松手，让开！我一扇子下去，怕伤着你。不松，他有刀，他会伤何娘。大哥，去护何娘，护娃娃，别管我。我不是故意的。长生，你醒醒，你睁开眼看看我！你说过要护我一辈子的，你说过哪儿也不去的，你睁开眼啊！往哪儿跑？畜生！人家刚生完孩子，你拿刀闯进人家的门！绑起来，送官！这回谁也保不了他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他自己撞上去的，不关我的事。伤者后脑遭受重创，伤及根本，如今昏迷不醒，气息微弱，老朽只能勉力保住他这条命。可这人能不能醒，几时能醒，实在不敢断言。生死只能听天由命了。夫子，您再想想办法，
什么药我都去学，多少银子我都出。何娘，不是银子的事。老朽行医40年，这样的伤，10个里头醒不了9个。长生，我苦命的长生啊！老天爷要收，你收我这把老骨头，别动我的长生啊！不，我不能倒。长生说过，天塌下来有他，如今他倒下了，那这天就由我柳清河来撑。长生，你感受到了吗？你的女儿在拉你的手，你还欠女儿一个名字，咱娘的仇还没报呢。顾家小哥是为夫妻女才遭这横祸的，他是个顶天立地的好人，老天开开眼吧。人事已尽了，何娘，你们要有个万一的准备。不，一定会死。长生，这是你娘的镯子，祖母说你娘临走前一遍一遍的托付，一定要亲手交到你娘子手上，她是要你护我一辈子的。长生，你还记得你娘吗？你还记得她是怎么死的吗？那害你娘的畜生顾赖子、顾德海，他们还活着，他们还在这青石村吃香的喝辣的逍遥法外。你答应过要护我一辈子，你答应过要给女儿取名字，你在老槐树还答应过要高中状元、八抬大轿娶我过门。顾长生，你的诺言一个都没兑现，你怎么忍心就这么撇下我们？就算不为我，不为咱们的女儿，也为了给你娘讨一个公道，睁开眼吧。长生，娘子求你回来啊！长生他娘啊，你若在天有灵，就保佑咱长生醒过来吧，让他好好活下去。我求你了，我给你磕头了。你看，他认得你，他一放到你身边就不哭，他在等你睁眼，等你给他取一个名字。长生，他今天会笑了，他笑起来眼睛弯弯的，跟你一模一样。你不睁眼看一看吗？他笑的样子真好看啊！长生，你醒了！长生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肯醒啊？我好累，我一个人真的好难。铺子、娃娃、祖母，我一个人扛不动。长生，娘子等你，女儿等你，祖母等你，我们大家都在等你。长生，你动了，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长生，是我，是何娘，你睁开眼看看，我求你了！动了，真的动了，我的儿啊，你可算肯回来了，闺女，快叫他，接着叫他。何娘，是你？你怎么哭得这样伤心？你再说一遍。长生，你不傻了，你认得我，你能好好说话了。老天爷，他说话利索了，他眼神清亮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何娘，别哭，我都记得，我全都记得。记得小时候，你我在村口老槐树下玩过家家。记得你落了水，我跳下去把你拖上岸。记得我给你拉钩许诺，要高中状元，回来娶你。这些年我虽痴傻，可心里什么都知道，什么都记得。我记得你为这个家，为我受了多少苦。何娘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不苦，长生，我一点都不苦。从今日起，换我站在你前头保护你。何娘，我欠你的，欠我娘的，欠祖母的，一笔一笔，我都要还。从今日起，我不是傻子。娘，女儿的名字我想好了，就叫顾昭，小名昭昭。昭，何娘，你知道我娘的名字吗？祖母从没提过。她姓沈，闺名一个清字。她死的时候，全村人骂她不守妇道，不知廉耻。昭雪的昭，我要她生在一个冤屈得雪、清清白白的顾家。我那聪明伶俐的孙儿真的回来了，他又坐在书桌前念书了。
他爹他娘在天有灵，可看见了。乖乖，顾家那傻小子真会看书了，还看得那么入神。听说他小时候就是十里八乡的小神童，过目不忘。好，好啊！老夫教了30年书，生平只见过一个真神童，就是他。我当年就断言，这孩子若能下场应试，蟾宫佐临，绝非虚妄。如今果然应验了。他把这19年荒废的光阴，1天当10天，拼了命的抢回来。长生，歇一歇，天都快亮了。何娘，我娘在地底下等了19年，她多等1天，我就多欠她1天。何娘，这是我娘留给我娘子的，你带着她看我，把当年的诺一个一个兑现给你。我要下场应试，一路考取功名，我要高中状元，堂堂正正8抬大轿，再娶你一次。我更要借着功名之力，把当年逼死我娘、害我痴傻的畜生，一个一个绳之以法。长生，那顾德海在族里根深蒂固，官面上也有门路，你一个白身斗不过他。所以我要内土流沙。何娘，这世上有些冤不是靠讲理翻的。长生，清河，不好了！县里刚出的告示，凡痴傻癫狂有失德行者，不得聚宝入室。有人往学官那儿递了状子，说你顾长生是个傻子，你的保洁被卡下来了。这状子是谁递的？还用问吗？顾德海，那老东西听说你要下场应试，怕你翻当年的旧案，先下手断你的路。他怕了。他若不心虚，何必怕我一个傻子去考试？他要断你的路，那我们就另辟他路。李正伯伯，学官要的是聚宝，他说长生是傻，那我就请全村的人一个一个来给他做保。全村至于用职业担干系，做保的人是要吃官司的。那就让全村人自己选，谁按谁不按，我柳清河绝不勉强一个人。乡亲们，有人说顾长生是个傻子，不配进考场，可这青石村的人谁不知道是他替你们一笔一笔记的账，一斤没差，一文没错。我按，我第一个按。要说顾长生是傻子，那我们全村人都是傻子。何娘一家是我们青石村的贵人，这个保我们做定了。当年头一个信何娘的是我，今日头一个保长生的也算我一个。我们全按，3张纸不够就按10张。老夫某某行医40年，教书30年，我以我这条老命作保。顾长生神智清明，才学过人，他若不配下场，这天下的读书人就没有一个配下场的。何娘，等我。我柳清河这辈子认定你了，你去考，家里有我。昭昭乖，娘算完这一笔，就带你去看你爹的信。东家，府城的3家字号都要加工，还有县城新开的2家也点名要咱合记的货。告诉他们要多少，我有多少。青石村的山养得起。爹爹呢？你爹啊，念书去了，等他回来就骑大马带红花，可威风了。大马有昭昭高吗？比昭昭高，比咱家的房子还高。 3年了，每一封家书都夹着一颗糖。他在京城一个人啃着冷馒头，却把糖一颗一颗寄回家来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你爹给你的。你爹说做对了一件事才能奖1颗糖。那爹是不是做对了好多好多事呀？连中3元，咱村的傻子不，咱村的顾相公连中3元了。当年谁想我和娘瞎了眼？站出来，我瞧瞧是哪个瞎了眼。昭雪的昭。娘，什么是昭雪？就是把天底下见不得人的当家事翻到天阳底上。启报！启报！青石村顾长生顾老爷高中金科殿试一甲第1名，状元一地，钦点翰林。何娘，你男人中状元了，一甲第1名，咱青石村祖坟报青烟了。20年前，老槐树下，一个6、7岁的娃娃对我说：“我要考个状元，回来娶你。”中了，我的孙儿中状元了。他做到了，他真的做到了。咱们村出了个状元郎，祖坟冒青烟啊！这可是开天猫头一遭，青石村要载入县志喽！
顾家那孩子受了惊吓，痴痴傻傻10几年，谁不摇头叹一声可惜？谁能想到啊，那个连话说不利索的傻子，如今竟高中了状元。要我说，这全是何娘的功劳。当年多少人笑她抱着秀才不要，偏嫁个傻子。可不是，是他不离不弃，才把这傻子一天一天哭成了状元郎。可不是嘛，这才叫慧眼识珠。当年笑话他的贺家的，早败落的没影喽。当年是我说何娘脑子不灵光，我这张嘴该打。人家哪是不灵光，人家是这10里8乡眼睛最亮的那一个。何娘，我回来了，我中状元了，我没有食言，我回来娶你了。你做到了，长生，你真的做到了。何娘，我在京城殿试那天，圣上问我你要什么，我说臣要一顶乌纱，回家大人娶都笑。可我不是说笑，我等这一天等了20年。爹爹你好威风呀！昭昭乖，爹爹给你挣了个清清白白、堂堂正正的家。祖母，孙儿回来了。起来，起来，我孙儿是状元了。长生，何娘，这个状元，我不是为荣华富贵考的。长生，今日是你衣锦还乡的大日子，满村人都在看着你。我知道，可我娘在地底下也在看着我。娘，我已上表陈情，蒙圣上恩准，亲命我为巡案，提点本道刑狱，加亡命棋牌，可直审陈冤旧案，先斩后奏。你不做安稳的翰林，偏偏求着提刑巡案的差事，是为了能亲手审这桩当年的血案。不错，当年顾德海仗着族事买通官吏，才把我娘的血案生生压成了一桩无头案。这一回，我要以钦差之身，亲自升堂，亲手把那对畜生按在国府之下。我早知道会有这一天。这3年你在京城念书，我在这青石村一家一家的走，一个一个的问。何娘，你竟为我，为我娘，暗地里做了这么多。祖母临危托付，你娘含冤未雪，我一日不敢忘。那年的事我都看见了，是顾奈子那个畜生。那天夜里是他翻墙进了你家的院子，你娘的哭虎声我隔着一堵墙听了整整半宿啊！顾德海仗着族里的事，一家一家上门威逼利诱，封了所有人的口。我们不敢说呀，造孽呀！如今你出息了，当了大官，你可要为你娘做主啊！巡案大人，顾德海父子这些年仗势欺人，强占田产，逼死人命，作恶多端，我愿出面作证，按手印画押。娘，您等了19年，您的冤屈，您受的苦，孩儿这半生的痴傻，这笔血债，孩儿今日就要那对畜生一笔一笔连本带利的还。爹，那傻子做了大官，手里还有先斩后奏的亡命棋牌，他还在四处查当年的事儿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我们跑吧，现在就跑！跑什么跑？白毛未干的小子，还敢真拿他叔祖开导不成？本官亲命巡案，提点本道刑狱。今有青石村顾德海、顾赖子负责逼奸良妇，致人自尽，构陷夺产，逼死人命，罪证确凿，持牌拿人，即刻将顾德海父子所拿归案。巡案大人有令，顾德海、顾赖子听拿！饶命！大人饶命啊！苍生侄，咱们是一家人啊！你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。闭嘴！那是巡案大人，我是顾家的族老，他和嫡亲的叔祖，长幼有序，他不能审我，你们不能。钦差办案，锁了。报应来了！这对恶父子也有今天。当年逼死人命，霸人田产，如今被钦差大人拿了，看他们还横不横？威武！带人犯。长生，堂下所跪，可是青石村顾德海、顾赖子。长生，你听叔祖一句，咱们是一族的血脉，你若审我，族里的祖宗牌位还立不立得住？尊牌位，我娘死的时候，你把她的牌位从祠堂里扔了出去。本官今日做着主审之位，不因私怨，只为国法，为公道。19年前的血案，今日就在这朗朗乾坤森森公堂之下，一桩桩，一件件，问个水落石出。19年前，他是那个眼睁睁看着娘亲惨死，吓成痴傻，连一句话都说不出的孩子。19年后，
他坐在了这主审的高位之上，亲手这座人逼疯了他，逼死了他娘的血案。顾赖子，19年前那一夜翻墙进了一个寡弱女子家，你做下了何等禽兽不如的勾当！从实招来！我不知道大人在说什么，大人您认错人了。认错人？那你抬起头来，看着本官的眼睛，再说一遍。都是10几年前的陈年旧事，死无对证，他们是血口喷人啊！死无对证，带人证上堂。就是他，那一夜就是这个畜生，老身亲眼所见，做不得半分假。这19年，老身听见你娘一声一声的喊救命，老身缩在被窝里，一个字儿都不敢吭。大人，老身今日说了这番话，就是砍头也认了。大人，草民的3亩水田是被他一纸假契强夺去的，草民的爹被他打断了腿，含恨而终。人证物证口供俱在此处，顾德海、顾赖子，你父子儿还有何话可说？大人明鉴，这都是他们串通一气，血口喷人啊！我是您的叔祖，您不长生，你打小体弱，是我抱着你去请的郎中，你忘了吗？我没忘，我7岁那年饿得很树皮，蹲在你家门口，你隔着门缝看了，把门关上。你不配！来人，大刑伺候，先掌其嘴，再加实旨。是，我招，真是我！当年是我一时兽性，糟蹋了那寡妇，是我爹让我别怕，替我把人证物证全都压下去的。大人饶命，饶命啊！19年前，你说我娘不守妇道，勾引族叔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还有一天会跪在这里？顾赖子，禽兽行凶，逼奸良妇，致人含冤自尽，更害我母子家破人亡，罪大恶极，天理国法俱难容，一律处斩，偿命抵罪，以慰亡魂。大人，我是您的族叔啊，求您留我一条命！求你的时候，你放过他了吗？顾德，身为族老不思庇幼孤，反仗势逼奸，构陷良善，强占田产，逼死人命，恶贯满盈，罪无可赦。让得一等，4配3千里，永世刘浩不赦，所霸占田产家事尽数追缴，归还谷主。长生，我是你叔祖啊！我得早死！19年了，那位沈娘子的冤，今日总算洗清了。顾大人，您坐在堂上，是替受冤的人出了一口气啊！当年他们说沈娘子不干净，害得他连块祖坟的地都没有。今日青天大老爷替他翻案了，娘，您听见了吗？害您的畜生伏法了，您的冤屈是孩儿亲手替您昭雪的。孩儿长生都结束了，何娘，害你娘的人是你亲手将他们绳之以法，你娘的冤屈昭雪了。会不会怪我？怪我这么才替他讨回公道？他不会，他只会心疼你，心疼他的孩子受了这么多罪。结束了，娘她终于可以瞑目了。文才，3年前那个雨夜，你酒后持刀闯入我顾家民宅，行凶伤人，险致人命。你，我认罪，都是我一时鬼迷窍，嫉恨攻心。大人饶命，我不是故意要伤人的。一时鬼迷心窍，便要人全家陪葬。你踹开那扇门的时候，屋里躺着一个刚生产完的楚妇和一个出生不到1个时辰的婴儿。国法之下，岂容你一句不是故意，轻轻接过。贺文才酒后行凶，持刀闯宅，企图报复杀人，本该重惩人罪，从重杖责100，4配千里，服役3年。贺文才，本官再告诉你一件事，那一夜之后，我昏迷了整整10日，醒来的时候，我记起了所有的事，所以我要谢谢你。善恶到头终有报，他今日之果，皆是自己当年一手种下的因，与我已经没有半分关系。刘清河，你告诉我，当年若是我没有休你，你会不会？贺文才，我从来就没有后悔过。娘，那个人是谁啊？不
不认识。娘，她在哭。昭昭，记着娘一句话，这世上的眼泪，有的值得心疼，有的不值。那怎么分啊？等你长大了，你自己就分得出来了。孩儿回来看您了，害您的畜生已经伏法了，您的冤屈是孩儿亲手替您昭雪的，孩儿也告中了状元，做了巡案，成家立业了。娘，这是您的儿媳清河，当年您走的时候，孩儿才7岁，这些年是她不离不弃，护着孩儿，疼着孩儿，把孩儿从那口泥潭里一寸一寸拉了出来。娘，您放心，这个家我们会好好的过下去。太太，昭昭您磕头啦！太太在里边冷不冷呀？不冷了，从今往后，谁也不敢再说她一个字的不是。状元郎八抬大轿，娶状元夫人喽！当年谁能想到，今日这般风光，这才叫苦尽甘来。额娘，还记得吗？就在这棵树下，我说过高中状元回来娶你，今日我兑现了。记得，我等这一天等了好久好久。额娘，这一回八抬大轿，十里红妆，我要让全青石村的人都看见柳清河嫁的这个男人配得上她。长生他爸他娘，你们在天有灵可看见了，咱顾家的好日子来喽！状元，我要中状元！别说了，文才，别说了。造孽哟！这不是当年的贺秀才和贺老夫人吗？可不是嘛！当年何等风光，休了状元夫人，另攀高门，如今落得这般疯癫落魄，沿街乞讨，报应啊！听说他自怕千里，在矿上熬了3年，回来就疯了。见人就说自己要中状元，他这辈子也就配在泥里画状元了。去！哪来的叫花子，敢在状元府门前撒野？清河呀，是我们对不起你。当年我瞎了眼，作践你，逼文才休了你，报应都到我们身上了。你看看他呀，他自怕千里，回来就疯了，他连自己的娘都不认得了。清河，你行行好，赏我们娘俩一口饭吧。夫人，行行好，赏口饭嘛。清河，好歹夫妻一场。贺婶子，当年你把一盆脏水泼在我脚边，骂我是不会下蛋的丧门星。3年前那个雨夜，你儿子攥着一把柴刀踹开我的家门，他要我们全家给他陪葬。你们今日落到这步田地，不是我害的，是你们自己一步一步走过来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与我无关。清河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给你磕头，我给你磕100个头。手这么凉，不凉，心里是暖和。都听见了。额娘，你恨他们吗？不恨了，恨一个人是要花力气的，我这点力气要留着给你，给昭昭，给祖母。好，那就不看了。我早说了吧，当初全村人笑我小妹瞎了眼，我头一个说，我小妹的眼睛亮着呢。老婆子，你还记得不？当年我拿着烟罐指着这丫头的鼻子骂，说她疯了。记得，我这个铃铛娘的还哭着劝她别嫁婶子呢。这一回是我瞎了。爹爹，这个字好难呀。不难，爹爹当年也是一个字一个字写出来的。爹娘说你从前是个傻子，真的吗？是真的。爹爹从前不会说话，不会写字，全村人都笑爹爹。可是有一个人从来没笑过爹。这个祖母带了一辈子，如今给昭昭留着，等她出嫁那天，你告诉她，她的娘
当年是怎么挑的男人。来，尝尝，这是天底下最甜的糖。长生，你还记不记得你那一匣糖是怎么没的？记得，我全倒给你了。那时候我想，糖是甜的，何娘吃了糖就不会疼了。娘，你笑什么呀？昭昭，你记着娘一句话，嫁人要嫁知冷知热、真心相守之人。